小鸟念书。老师教大家读书，老师念一句，我们跟着念一句。窗外的风吹着，淅淅沙沙；窗外的鸟叫着，叽叽喳喳。老师说，风也在教小鸟念书吗？我们仔细地听，窗外的风念着，淅淅沙沙；窗外的鸟念着，叽叽喳喳。我们都笑了，哈哈，小鸟念错了。